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囧瑟夫·苦逼斯基。在去年年初的时候，我看到了一套建茂的 IC 帖，叫 Less But Better， 来自 OpenKey Design。这是一个致敬德国著名工业设计师迪特拉姆斯的作品，设计中采用了许多迪特拉姆斯的经典设计元素。但当时真正让我印象深刻的是渲染图里的一个键盘。看到这张图的时候，我脑海里只有3个字：包豪斯。这个键盘呢，可以说味道是太纯正了，辨识度非常高。但当时只有渲染图，所以我也没有特别的关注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发现这个键盘都发货了，名字叫做 Phase One 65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点击关注我的频道，并且一键3连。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